这颗枇杷黄，看它吃得没有。好甜。头点去赶上来。看上面好早哦，就这点还有个位置，就摆这个吧。买这是龙骨枣，5块。好，有了这个8块，你选噻。最后一件5块。啊，3斤。5块，你上嘛？2斤。就是这几个了。哎。真是哈。1斤2两，6块钱。1斤2两，6块钱啊！我学了有5块没得哦，真的哈，我看哈哈。1斤3两，哎好。好嘞，谢谢哈。再拿点烤椰子啊，真安逸。有6两。好了，没得个狗啊，白色的哈。买哈。哎，好，那走哈。长点嘛，好吃是吧？不是啊。有多少花开花谢，阴晴圆缺，也要2斤2两。好嘞，走的好，来走哈。挺好的嘞，这个5块钱的嘛哈。加一点点水味哈。啊，我的靠背的头，你靠背的头。可油了，是可以。都是15啊，15。要问你啊？要不的？7斤哈。好。1斤。赔你35哈。几号的？15。7斤哈，好。1斤，你上嘛？哎，好，那10块钱的哈。2块啊，好的，哪个不准的？说的一头。10块钱的哈。哎，好。10块钱的，15 1斤。你这开上套子在卖啊？啊？不好了，都不好，这不好了啊！7斤哈。有1斤半，我这剩几颗火我都哈给你舀在里面。好，来的，试一下。终于卖完了，收摊去点下菜。老板有2个爸爸。好了。这一碗甜能接多少螺丝？告诉你个秘密，螺丝一定要吃春天的螺丝。这个时候螺丝肉质饱满，口感鲜嫩，吃起来安逸得很。
今天接回去，中午去东来了一道特色菜——螺丝鸡。倒来吐去。螺丝涂泥巴必须要加点菜籽油和花椒盐，你知道是为什么吗？螺丝涂了一天了，把它清洗起来。把屁股解了，更好入味。炒螺丝都要共加3样这种3黄鸡。油辣了，先把鸡肉炒香。鸡肉炒黄了，下姜蒜、香料、干辣椒段、4把辣椒。下螺丝，加啤酒，等它焖过小时。盐巴，花椒盐，再焖4分钟。要得了，切锅。这螺丝鸡吃起都是香口。是哈，这点螺丝肥，我都想喝都喝得出来。这个螺丝肉好多哦，我们都是找大锅接了。这个吃不完，那么你还下粉哦？那下粉干也很哦，我要把粉要泡起来。你有2个师傅啊？种了1年的这个挖得了，带你们看看我种的成果。这天的这根好嫩哦，学点赶上去买。买完菜一下带你们看看，小时候赶场都想买的老物件。10块钱的，来走啊！小常啊，这个2块钱吧？收钱了呀？啊，应该的。也铺的吧？好嘞。你要3块钱进2包嘛，我给他卖2块钱吧。要得。这里颠了火了，都天。别看哈。给你2块。称斤吧？多少都称的？全斤哈。你看炒鱼球了，安逸。你是那呀？做辣子。不油了，折下粉。一斤旺旺的。做得好啊！有钱，主要是钱的嘛，就要得。哎呦，要下雨了，天嘞！要紧不得？你们年轻没得了？少到哈？要这个不？爸爸拿去吃。送你吃那炒豆豉吧，炒野肉，它野肉多得很了嘛。好，谢谢。
好久没来赶场喽。我，最近上的忙没来赶场。2斤，2斤30块钱。我做个带吃。要得，我给你烫。炒五花肉，炒椰肉些啊，这里炒鱼秋辣也好吃。椰肉没得了。椰肉没得了。15块钱，5块钱哈，好。要炒鱼秋辣，炒椰肉，炒五花肉都安逸。你买半斤哈，要得，我给你称哈。来吃啊！8块钱的。好，我退你去哈。那走好了，少嘛香得很，上来你好吃再买噻。要得哇，多少都是的。8块钱的要得不？可背得头哈。好。哎，好的，好，那走了。5块钱了嘛？要得。哎呀，反正是那点。哎呀，你不要得去了。哎呦，5块钱都只没得10块钱的，5块钱。10块。没得，5块，真的是。那走哈。没有。买完了，先去买个粑粑吃。走麦粑上来。我来个麦粑嘛。这是麦粑哈。同志也包了，就全卖的多很。吃好了不？哦。这架子，小时候经常拿眼帮我的。老板，这个这样卖？少点得不？他7块钱。好嘛，能拿过吗？可背头的。好嘞，生意好好。朋友们，你们晓得这个是哪个来的不？哦，这个票好多年没看到了哦。哎，我们在外地打工。好些个啊？12个啊？你看去哪个拿了？哎，可以，都拿这个哈，6块7、8个哈，来，谢谢。啊，不行吗？是的，行了。谢谢喽。哎，那就哎呀，这政治要打乖，那个也整饭安逸，好些个。再少点嘛。哪个好点？你跟我学过？我说好不这样嘛，要你就这个吧。啊，比不是你的。气死了嘛，哈，是不是？哎呀，那么你少可能开72个了嘛，就行了嘛。开73，我开75给你。来，75哈。好整了。哎，好。你要做啥的嘛？我要做青囊，我姓赵啊。热倒的噻，都请他去，我磕头哈。你哎，哦，这个才可以上头。你要哪个嘛？你要嘛？小时候孩子穿烂了，拿来补好又能穿一年。朋友们，你们小时候在路边截过头没有？老师傅手艺很好，就是截了之后没人洗。